大家好，我是张杰伟，今天要来教大家一下怎么用调音器调音。那在一开始，我还是再次宣导一下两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调音器是用来调音的，请大家不要拿调音器来练音准。第二件事情，如果你学琴，我觉得大概一年或是2年左右，哦，你一定要学会自己调音，不要透过调音器。除非你是转不动的小朋友，才需要父母亲协助。针对这两件事情，我在2支影片有叙述过为什么，还有怎么做比较好。好，那就是这些。如果想要探讨更仔细，就请去找我这2支影片，怎么调音，还有就是音准为什么不用调音器。那今天先跟大家讲，就是使用调音器的时候，我是推荐大家要去买。就是节拍器里面有调音功能的调音器哦，不需要去买只有调音器的功能哦，因为这样你可以节拍器跟调音器都用。然后我也不建议用 App，我不建议用手机的东西当做，因为都做得不够好。然后用节拍器的时候声音都太小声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我在用的，就是很简单，也不是高阶的节拍器哦，有另外更高阶的。那旁边这个地方来看一下，所以我们这个就是有调到 tuner，OK，那 tuner 就是调音的意思，OK。那通常会出现这个画面哦，不管这各个品牌的，就是这个画面上面有写一个440这个东西哈，这个是调音的频率。现在全世界哈，基本上是调442，至少所有的国家音乐厅哈，国家级的音乐厅，不管台湾或国外，我们现在大家都调442。那这个地方我们要把它调到频率，把它调到442。OK，以前我们会调440哦，音差在调音的时候也是440。那440跟442的区别就是，你越往上听起来声音会亮一点哦。那这个是可能是现在21世纪大部分的听众跟音乐家追求的声音，所以现在如果是请人家调钢琴来再调钢琴，他们现在也是大部分是442。我们在音乐厅表演的话，基本上没有特别讲哦，钢琴那边它都是调442，所以我们小提琴的音准也是调442，除非我们有特别要求，然后它会调到440，或是有一些乐派要调更低，为了一些声音上的需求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是把它设定在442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调音，这个就是阶段性的东西，OK。还有不得已的东西，那我们要怎么用调音器呢？我看一下，请镜头再过来一点。我们在讲话的时候，其实它这边就有一个闪灯，OK。那我现在开始拉琴，好，那记得调音的时候一定要拉长弓，哦，为什么？你拉长弓的时候，它机器才可以感应的够正确，够，然后敏锐度才会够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我如果今天拉一个拉，它旁边会出现 A，所以就是拉。那这个你只要看到它，你看哦，我一样是同一个音哦，它现在已经会有点灯号会变成别的颜色。这就是我为什么说到最后一个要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你不要用调音器，因为人的耳朵哦是比调音器更厉害的。那这个只能参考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譬如说，我刚刚拉的时候，它是有亮绿灯。你再看一下哦。如果我把它这个是绿灯有横亮一下，这代表它是准的。哦，镜头要照这边。哦，绿色灯，这个时候代表是准。如果我今天调低一点，这边有一条东西，这个。它开始往下掉，如果太高，会变成红色。所以看中间那个很像那个开车的仪表板一样。所以我们要想办法让它怎样维持在绿色的时候就是准的。那现在的调音器，如果你要调鼻调弦一样，你看哦，我调拉第三条弦的时候，它会出现什么？好，这个时候看起来还没有亮绿灯，太高，
写成 C sharp 而不是 D 哦。好，这样就是准的。好，简单的说，我们会看到那个很像汽车的那个加速仪表板，左右跑到中间绿色就是准的，有一边是太高，有一边是太低。然后我们不管拉什么音，它上面会其实会侦测到你是哆来咪发嗦拉西哆。那哆来咪发嗦拉西哆上面会怎么写呢？那大家记一下，有人可能不知道，哆就是 C， re 就是 D， mi 就是 E， fa 就是 F， so 就是 G， la 就是 A， C 就是 B。然后你会看到升记号降记号就是在这个两个音中间它就会出现。好，所以这个背不起来的其实很简单啦，其实也就只有六个音要记而已，然后去把它写下来，刚刚我讲的东西写下来。那如果是你在父母帮忙或者是自己不会用的话，有时候譬如说你调到假设说你的我们第二条弦是拉，好，它太松了变成是 re，好，那你看到它写上 D， 你自己就要知道 Re Mi Fa So La 要转到哪个地方，齁，然后一次动作都是做一点点就好。好，这个是调音器的使用，齁，那怎么调音又是另外一件事情。OK， 调音器的使用还有请大家去看一下我刚刚一开始讲的那两个概念，那个两个影片对大家很有帮助。好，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。如果有任何跟小提琴相关的问题，这个刚刚就是不小心调另外一个调音的功能跟节拍器。好，如果有任何跟小提琴相关的问题，欢迎透过我的社群网站跟我联络。谢谢大家。